沉默的巨人，探秘泰坦尼克号的沉船故事。在历史的长河中，泰坦尼克号是一个永恒的传奇。这艘巨轮曾经被誉为无敌船，然而在1912年4月15日的那个悲剧夜晚，它却毁于一次突如其来的海难。在这场悲剧中，超过1500名乘客和船员丧生，成为了现代航海史上最致命的船难之一。让我们一同探秘这段沉船故事，缅怀逝者，感悟泰坦尼克号背后的真实故事。泰坦尼克号在建造时被誉为永不沉没的巨人，它是当时世界上最大、最豪华的客运轮船，堪称技术与设计的典范。然而，正是这样的自信和骄傲，让船方在当晚对潜在危险轻描淡写。当时对于船只的救生设备规定并不严格，泰坦尼克号搭载的救生艇数量不足以容纳全部乘客和船员，这也为悲剧埋下了伏笔。1912年4月10日，泰坦尼克号从英国南安普顿启程，目的地是美国纽约。起初的几天里，乘客们在船上尽享奢华与舒适。然而，命运多变，凶险潜藏。在船只第5天的航行中，深夜时分，泰坦尼克号撞上了一座巨大的冰山，撕裂了船体，让世界上最强大的船舶瞬间陷入了灾难。当时的海上通信并不发达，消息传播缓慢，船上的救生设备几乎无法保障所有人的安全。虽然船员尽力引导乘客进行疏散，但船只在短短几个小时内迅速沉没。面对这突如其来的灾难，人们陷入了极度的恐慌和绝望。许多乘客被迫在漆黑的夜晚跳入寒冷的大西洋，寻求生存的希望。幸运的是，一些救生艇成功下水，但在庞大的人数面前显得如此脆弱。这场灾难震撼了全球，成为了20世纪初最为令人痛心的事件之一。人们开始对船舶的安全规定进行全面检查和改进，确保未来的航海更加安全。泰坦尼克号的沉没也成为了文学和电影作品的灵感来源，无数艺术家通过他们的作品传颂这段历史。直到1985年，泰坦尼克号的残骸才在大西洋深处被发现。这一发现再次引发了全球对这艘传奇巨轮的兴趣。多次深海考古探险使得我们对这艘船的了解更加深入，同时也让人们对历史中的这段悲剧有了更多的思考和反思。如今，泰坦尼克号的遗骸仍然躺在大西洋的深处，成为了一座无声的纪念碑。它让人们铭记了那个逝去的时代，也提醒我们勿忘过往，谨记历史教训。泰坦尼克号的沉船故事不仅是一个航海灾难，更是人类勇敢面对逆境、团结互助的历史见证。在时间的长河里，泰坦尼克号的传奇永不褪色，它是一座永恒的纪念碑，见证了人类的进步与命运的脆弱。让我们铭记这段沉船故事，向所有在这场灾难中失去生命的英雄们致以深深的敬意。愿他们在历史的长河中永远安息。